我一路都係住柴灣啦，由細到大咁個心態都係好草根咁樣啦。最記得就係嗰個賣嗰間木屋嗰個女人，即係要擒到好高，跟住用支竹一撐撐開個天窗嗰下，我就好記得呢個畫面嘅。不嬲，我就算讀緊本科嘅時候咧，都好想表達一啲啊好大空間，跟住有一個好細嘅人仔，對一個好大空間咁一個大細嘅對比就。即係人只不過是在當中他是很渺小的，即其實成日都想表達一些心理狀態啊，係咁樣。其實在我畢業嗰個期間，我自己覺得我是很難成為一個藝術家，所以呢我好像是不敢想我是一個我係會做藝術家咯。譬如我後來我在一間畫室在中環嘅。咁譬如到午飯時間，我要在中環附近度食飯。咁其實所有的感覺和我自己住的地區當然有很不同，我始終有一些心理的少少的障礙，就覺得自己好像是啊會不會是卑微一點啊，又或者即這個覺得自己寒酸一點的感覺一直都會有。譬如畫畫原來它不是只是一些 技能啊，或者一些身份認同啊，或者是可以轉變我的階級，這些不是咯，其實這些不是這樣。對著空白的畫布有時候都會很滿足的，你好像有很多將會有很多問題你要跟著去解決，即是那種你覺得有些動力啊，即是一些生活上的動力啊。